LPL 已经进入了常规赛最后两周的争夺，在当前的赛制下，得到小组第一就意味着能够直击四强，也代表着能够握住一个参加洲际赛的名额。所以，对于东西部两组前二的队伍来说，这都是一次不能错过的机会。在上周的比赛中 ，Snake 没有辜负重庆主场粉丝的热情，捍卫了西部第一的宝座。而在狂野的东部 ，IG 和 RW 延续着各自的连胜记录，势必要在这周的正面对话中一决雌雄。而除了这场联赛霸主间的世纪之战，这一周还有其他比赛将决定几支队伍的命运。周日的电商大战也是一场赌上季后赛门票的较量，两队势必会擦出令人激动的火花。临近季后赛，每一场胜利都可能改变半区的积分情况。对于各位选手，这周可能是最为关键的一周，对于我们观众来讲，这周应该是最精彩的一周。